区公所里民众排队办理各项业务，公所人员隐匿民众个人资料，但小心各自可能因此遭到外泄。 有民众到果菜市场采买食材，包菜的废弃纸张打开来，竟然是一张张的公文，上头满满的个资。纸张上署名台南市政府公文，传递给盐水区公所，是105年庆祝父亲节感恩活动。另一张则是区公所交给里办公室，里办公室也有公文要举办重阳节联谊活动。最离谱的是社福卡申请表，申请民众姓名、地址、电话、身份证正反影印本各资全部外泄，恐怕遭到有心人士盗用。 因为本身写了个人的资料啊，就很。你干事把那个文件资料当做是纸类的资源回收。区公所坦承疏失，因为按照正常流程，公文或民众各资要按照 SOP， 把应有民众各资的纸张或公文先拿到碎纸机搅碎，再集中回收，避免各资外泄。但李干事便以形式没放进碎纸机就回收。当事人，各资的当事人，我们。 给予表示道歉。没缴税就回收的公文和申请书，厚厚一叠，已经交给回收厂，现在要追都追不回。民众到区公所办理业务，恐怕造成各资外泄。台南市政府将严厉惩处失职人员。记者赖冠璋台南报道。